昨天的这场印太论坛当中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为什么你会被郭董骂？其实他不是骂我了，刚好是对着你，因为在场国民党的人士只有我一个。昨天的导火线，你是台上的讲者吗？我是台上的，我是受邀去讲者，因为他是国会议员的对谈，所以有三位美国籍的参众议员跟三位台湾的立法委员在台上第一场的对谈，是我们六个当主角，陈唐山先生主持，他坐在台下听我们的论坛。早上去他遇到我，他还讲说，我等一下要听你们怎么讲。好，那这个导火线实际上就是在Q&A 的时候，问答的时候，他是第一个发问的啊，第一个发问，然后第二个发问叫张旭成溜溜腾讲了五分钟啊，然后呢回答到最后这个他，因为他指定萧美琴回答，他有指定萧美琴回答，他有他提问，然后他指定萧美琴回答，他的问题大意大概就是说，全球市场的经济，台湾被这些国际的这些 FTA 不得其门而入啊，那他请问说，这个萧委员说。到底是北京还是华府掌握这一个钥匙啊？如果台湾要来参与这些国际经济的话，全球的经济的话，钥匙在谁手上？他问他这个问题嘛？但是他对于萧委员的回答并不满意，这是第一个，他觉得他实问虚答；第二个，他没有尊重他，因为在回答的时候，眼神并没有专注的看着提问人，所以他觉得他未受尊重了，未被尊重了，所以。当这个论坛，因为他回答完，时间大概要结束了，陈唐山要结束这个 panel 了，然后郭董又举手说：“不行，我还要讲。”我问他刚才讲的这个，我还有意见。他说：“这是对话，我们这叫 dialogue 嘛，因为这一场会就叫 dialogue， 叫对话。”他说：“你们这样怎么算对话呢？我还要讲啊，因为时间也到了啦。”所以后来就结束。结束之后，当然郭董就很生气。是结束之后他才发飙？就是那一个场次结束了。我们台上的讲者我们都要到台下去，然后这个我看那个萧委员也跑去要跟他解释啦，要跟他解释，但是这时候郭董已经是大怒了，心里面已经非常非常不高兴了，所以他就又这个怎么讲，一开始是因为这个问答的问题，二来就开始觉得说这不是对话，这变一言堂，然后他就指着说这民进党就是一言堂，然后就他是对着萧美琴讲，对，都有萧美琴讲，那结果还没有讲完，然后他转身准备要走，然后就又骂到说，这个，国民党也要讲话，国民党就是老子一样哦。他是看着你讲吗？他刚好转过来啊，因为我看他在生气，我想说要去跟他讲说，我一直要跟郭董讲说，这个先不要生气啊，因为毕竟这是一个国际的场合嘛，那结果没想到他真的很气。转过来又开始骂这样子啊，那不过我觉得他昨天骂的，如果说要来解读他昨天的这些动作，当然很多人有不同的诠释啊。如果你把它连接到今天的时候，很多人认为说，哎，这个可能就是因为你今天的这些连续动作之一嘛，哈。那但是如果停留在昨天的话，没有今天，如果停留在昨天，那我要去解释他骂民进党也好，骂国民党也好，骂民进党一定是骂一言堂。好，还有就是片面的解读台湾的民意，好，还有不让他发言。那骂国民党就是说啊，这种国际场为什么国民党不发声，都没有人来，好，没有人讲话，好，然后这么 lousy， 意思就是这么懒散了，好，而连这种场合也不来讲，就是让国际或者美国片面解读了台湾的这样的民意啦。如果要从，我自己昨天的。解读是这样子的啊，那至于也有很多人，其他人讲说啊，不会，那是因为他接下来准备要参选之类的。但不论如何，我觉得啊，郭董他这些日子的动作，我想不是第一天啊，也不是突然。从他过去的脸书也好 ，Line at 也好，在过去这一个月，特别是过去这一个月，其实动作是蛮大的。包括他去高雄跟韩国瑜见面，还有买农渔产品这些等等，特别是他脸书的经营，你觉得那个时候就已经在铺梗？我觉得他，尤其你如果注意他脸书的经营，还有发言的内容，这不太像是一个企业界人士会做的发言，所以不是突发的。我觉得不是突发，不是妈祖托梦之后才决定要出来。妈祖有没有托梦，我实在不知道，因为妈祖很慈悲。很多人都会这样讲，妈祖也都会接到神谕，妈祖也有求必应，而且他不止求妈祖，他今天也去拜了关公，好，过往我们跟郭董跟关公连结是比较多的，但是他这一次又多了妈祖，好，所以我觉得他
应该不是说临时起意啦。我认为郭董要参选这件事情，他是有准备的。好，那至少他对于很多问题的关心啊，特别他也提到说，这个为了下一代，他是不惜一切啦。啊，对下一代的关心啊，那我也觉得他今天把神明都搬出来哦，他应该不敢去骗神明才对啦。再来呢，他应该也不会去骗他的家人，所以从这个趋势看来，你说他参选定，我认为他参选的机会非常的高，非常的高啊。那当然，他背后最后决定的因素是什么？这个我们也只能臆测啊，实在是很难很清楚他到底心里想的是什么。不过可以看得出，从他的脸书的这些贴文啊等等，还有他在外面这些天的讲话啊。可以解读的是说，他对于台湾目前的一些现状，他是非常不满也非常忧心的。好，那当然你也可以把它解读说啊，可能是他这方面的使命感特别强之类的啊。那有没有其他他个人的因素？我想我在这边不做任何的臆测。可是我觉得他参选的路啊已经启动，而且走到今天，这是相当连贯的。从过去这几天来看来讲，是非常连贯的，而且是有步骤的，不是说啊临时来这里，临时来那里，不会，我觉得不是啊。所以郭台铭的参选的确会为党内的这个总统候选人啊最后的定夺投下蛮大的一个变数。当然，我们希望说这个最后是一个正向的结果啦，因为毕竟郭董事长也好，那这个韩国瑜也好，啊，其实他们都是社会各界认定为，包括绿营认定为是很强的一个候选人，所以如果在这个过程里面，党中央能够有效的做好整合，然后让这个游戏规则让外界在看的时候不会觉得乱七八糟，或者回到郭董所讲的那个 lousy， 实际上他对于国民党的初选是有批评的。在他的觉得国民党的初选也很 lousy， 对，他在他的那个脸书里面，他的确有提到，因为他批评了蔡英文跟赖清德把他们自己的党内初选搞成那样子，他回过来讲说，他呼吁国民党不要为了初选放，不要为了这个总统候选人放弃的制度，呼吁不要为了这个选举，等于是说好像一切只为了选举，然后忘了很多的初衷。我觉得在他的脸书贴文里面也提到了这个跟国民党初选相关的事情，那个感觉就是他昨天骂国民党 lousy， 我去看他的脸书，我发觉哎，这中间是有一定的关联性的，啊，是一定的关联性的，所以我觉得要是你先看了脸书，应该就可以闪得快一点，也不会啦，我们也没有必要闪啦，因为我觉得每个人有每个人他自己的个性嘛。那我要讲的，另外我要讲的是说，如果郭董事长你决定参选，你必须要认知到刚刚周先生所讲的。你一旦要投入选举，你的角色180度的转换，过去可能是你的员工，现在是你的选民。过去你的员工可能是你讲什么他听什么，现在他是你的选民的时候，那不一样了。他讲什么？他是老板，变选民是老板了。我们常常讲，选民是我们的头家啊，所以是角色180度倒过来的啊。所以这中间会产生什么样戏剧性跟化学变化？真的还要看下去哎，啊，选民的反应其实随着你表态以后，它是会有一些变化的，啊，他原本对你当一个企业大老板的认知跟印象，跟你要来当成一个政治上的候选人，那是完全不一样的，要求也不一样，看法也不一样，而且那个什么样讲，批判的角度其实都会不一样，所以这一点，当然我不晓得郭董准备好了没，啊，但是。他势必要，如果他要参选，他势必马上就要面对，因为他如果说今天领完了这一个荣誉状，然后出来，明天宣布说我要正式投入参选，那个角色马上易位。郭董出这招是很聪明的，非常有智慧，符合他过去的行事作风。但是我要再讲的就是说，如果你把这个局势啊换到你今天是在韩国瑜的这个处境，在高雄刚当选市长。然后他面对高雄市议会、高雄市民，他如果在今天这个阶段里面讲说，我要参加国民党的总统初选，对，这个结果是什么？
其实国民党许多的人跟地方的基层早就想到他这个处境，所以才会一直走到前两个礼拜，上个礼拜才是变成是征召，用民调来民调来征召，这也就是说能够化解掉所有的问题。那民调出来以后，大家都心服口服。所以郭董今天出了这招很聪明啊，我要参加初选，一定要初选。嗯，那所以这样就可以逼到他变成最有利的位置嘛。你韩国瑜，你敢不敢讲你要参加初选？你敢不敢？可以啊，我赌你不敢了，孙老大。你在政治上这么久，经验这么丰富，韩国瑜这个处境，我相信你也其实可以想一想。不是有这么简单吗？我觉得韩国瑜的骨气，还有他的这种毅力，不会输我。但是我如果处在相同的境界，你马上就参加初选，我当然去登记。我懂了，因为维护体制哈，是真的会让所有的人都敬佩的，而且跟民进党有所区隔，这个没有什么不好。你们都顾虑太多了，高雄市民因为郭台铭的介入而让这个韩国瑜的参与方法有所改变，是可以谅解的。